是玛丽的挂挂挂挂台语。嗨，我是玛丽。听讲，今日要食冰的。馆长咧讲过诶，哦，伊拢伫咧臭单讲足好食，阮就来食看卖。啊，无好食，我就甲干掉。各位莫食香哦，等一下馆长就来你的厝哦。哦，我怎么？就这波感觉，我一种口味买五罐。我你变就这种什么？哦，试食看卖，因为我无食过咧。二名早餐五个口味，比一个。噔，先食我上喜欢的 chocolate， 一定有糖奇啊，糖奇啊会当烧起来做其他的代志。哎，哎，那吃大嘴啦。嗯。袂歹，因为 chocolate 加细细 chocolate 的嘴 ，chocolate 比。就搞完了，好假！公平公正公开，下一位，哦哦，这个，会，咩啊大嘴啦，你是咧？真材实料，伊有一个成功的所在，我爱物件吼，其实我足惊的，因为因拢会做个苦苦的，哦，但是无遮尔苦，但我滴安尼的馍啊口味我会当接受，这个看就知，查甫一定会介意啦，查甫还查甫。查甫，查甫还查甫，你要把它合在一起。查甫，不男不女的，对不对？你再教我一次嘛，男人。查甫，女人。查甫，对，一定是查甫介意食。哎哎，你知道怎么分辨有钱人跟没钱的人的差别吗？怎样？就是吃酸奶不舔盖，就是有钱人。哦、我刚刚舔，你刚刚舔了，你这个穷鬼。我就不是好野人啊！不要那么大口啦！哦、我就是要大嘴的。嗯，我介意一个，虽然伊比头前两个搁较低，但是伊个香味加古力个味是足够的，足有味的，你食着你就知啦。但是若是你无介意食甜的，就莫白食记忆。上甜的就对啦。嗯，但是我介意。好吃 ，OK， 所以来，这两个是最近接触的新口味，先食气泡的口味。哦，哇，这个是。粉红小鹿心，足脆的气泡，关照我买几粒气泡伫个内底，但是无影响我对伊的好感，感觉袂歹食个，赞这个是好食的气泡口味。我这个人哦，无咧业配的，所以无好食，我就一定会讲无好食。哎、欸，我这是我家己开钱的，拜托诶。所以蚵仔，若是你无好食，你就死了。点盖。还是想要舔，伊不是机械，我是，伊有真的偶尔是，哇，哎，哎呦，啊、你还不是因为最讨厌的你放在最后，嗯，嗯，哈哈哈哈哈，哦，这个我 OK， 你 OK 哦，我 OK， 但我不是一个足介意食偶尔的人，但是这个，哎呦，会当食第二嘴哦，真的假的啦？哎、欸，真材实料的比，哦，我唔爱偶尔比。哦，好食诶！好，来总评啊、哦！嘿，经过我拄食足大嘴诶试食，我诶心内已经有排名啦，第五名，麻诶口味。啊，你无介意麻诶哦？嗯，毋是无介意，就是无啥特别，无只突出。第四名是巧克力。啊？是毋是惊着我足介意巧克力诶人？你袂当加迄哈根达斯比啊？就是无够突出，我无介意哈根达斯诶哦。我第一名不是哈根达斯，你私信我甲你讲。但是我感觉巧克力会当做甲搁较厉害，所以我予伊中规中矩的分数尔。然后第三名，香槟古灵，你食起来有一种爽的感觉，因为伊烧香，食起来就会飞起来。第三名就开始飞啊。安尼第二名该不会是？你猜第二名？我啊。哎对啊。你绝对不会拉第一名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讨厌啊，你讲到忘掉。我无讨厌蚵仔，我有食的，好不好？看我以前牙皮，我有食的。第二名，你已经知嘛？三去法。蚵仔我的第一名，气泡的口味。哎呦。气泡的味加味道拢嘟嘟啊好，袂歹啊，做个袂歹。但是伊家蚵仔的口味拢好食的，伊的分数差不多尔。这两个拢新的口味哦。好。我跟你讲一罐偌济好不？嗯。安尼一罐55块，无含运费。啊，五十五，我是台。但是你若含运费去哩吼，一罐就变65块。嗯，是啊 ，OK 嘅。食物件是安怎嘅？我甲你讲，好像我很有研究这样。若是这个物件不好食，换俗，我拢不会去食。若是好食，有这个程度，贵一点啊，我 OK。这个气泡嘅，我可以平反吼。伊内底嘅气泡是愈来愈大粒嘅。都掉底就对啊。掉底。
误会了，我搞回 cheap 烤皮 ，sorry cheap， 你妈讲掉后边就愈来愈好食。好，不愧是我的第一名。我第一名是麻。哈？我真，我感觉真正好食。我感觉麻是养生的感觉。麻应该是查甫上爱。哦，真的？我唔知影，我唔知影。哦，食个招牌。嗯，要下去变最好食，我该继续去展示你咯，拜拜。都大了呗。这个是芋头碎，对啊，蚵仔的，哦，几粒的呢？多几粒，里面内底。所以蚵仔到有变第一名，哦，还是你对蚵仔很差哎。